大人，有人出来了。去，禀报侯爷。是。你，过来。 草民藏海，拜见大人。你怎么会知道皇陵机关的破解之术？修建皇陵的工事是极为保密的，只有当年修建皇陵的工匠才知道。难不成你是他们的后代，想伺机盗墓？大人，小人困惑。您既要找能够活着走出地宫的风水先生，却又质疑他们名不副实，难道您不信风水之说？你少跟我在这儿逞口舌之快，快说，怎么出来的？草民只是破解了地宫中断骨陶的机关，这断骨陶本就罕见，自然是要用特别的方式来排列。这墓道中是用一整兽坐镇，自然是用九星位法来布置机关。那么断骨陶也是依照这样的规律。你竟然懂得九星位法？九星位法是官家修领的秘术，我们民间手艺人不过是懂些皮毛而已，和大人们自然是没有办法相比。草民也只是性命攸关之际，胡乱猜中，幸得神佛庇佑罢了。乡间杂学，怎么能够和我们正统相比？你那些庞杂学说能触到一点堪舆之术的门道，也算是你幸运。不过，侯爷到。就是你解了墓道的机关。是。过来。草民藏海，拜见侯爷。那你告诉本侯，你可有办法解决太后下葬一事？有，侯爷。此人来路不明，让他办此事，恐怕有风险。能从墓道出来，就说明他有些本事。你的办法说来听听。回禀侯爷，太后下葬一事，一场大雨过后，自然能解。为何一定是雨后？镇上坎下为雷水解卦，有险难缓解之意。雷雨俱弃，困局自然能解。今日会有雨吗？此处四面环山，形如复利，又正值初夏，南方暖流乘势而来。今日我看见草木湿润，暖流上升，冷气下沉，云雨必定势如万马，自天而下。他说的对吗？今日的确潮湿露重，但无聚气之象。按我们的论法，今天的雨一般一般。申时之前一定会下雨。青天剑对官家负责，说话要留有余地，不像你们这些旁门左道，为了骗人硬把5成说成10成。不是5成，是10成。这雨今日一定会下。去陵外，请孙公公进来。是。孙公公到。哎呀，你说刚才好好的，眼见到门口了，却下起雨来了。侯爷，
听说有人破了皇陵的机关，想必是有些办法了。正说这事儿呢。哦，你说中了，于以下，你有什么办法解决下葬的难题？回禀侯爷，此难题已有定论，只是草民不敢说。别废话，快说。草民在来此路上睡了一觉，熟睡时，李贵太妃托梦于我，她说，先帝与太后之情感动天地，她愿意成全先帝与太后的合葬之愿。你这乡野村夫，贵太妃怎么会托梦给你？草民方才在墓道中遭遇机关，险象环生，若非李贵太妃庇佑，我又怎么可以毫发无损地走出来？大胆！让他说。但合葬乃风水大事，更何况是皇家陵园，若不顺应天意，轻则先人魂魄不安，重则动摇后代根基。所以，需在大雍疆土的东西南北中5个方位常燃明灯，再由皇室子孙守灯7夕49日，方不动摇社稷。国朝300年，历代皇帝皇后驾崩，都要皇室子孙赴京奔丧。贵太妃的意思是，藩王们就不必回京了。是不能回京。为了大雍国祚永存，长明灯必须由皇室子孙亲自掌灯，特别是镇守东方的临淄王，东方青龙位，凡帝后驾崩，青龙位必定不稳，所以更需要临淄王亲自镇守。你说这些，都是贵太妃托梦于你，怎么知道这不是你胡说八道？草民所言句句属实。李贵太妃爱子心切，更是她识大体，不忍皇上为难，自愿搬出成全太后与先帝合葬。她明日午时前便会显灵，侯爷不妨再等等，明日便可见分晓。你让本侯等你，凭什么？就凭你这条贱命？草民的贱命微不足道，但若侯爷没有更好的选择，不妨在草民身上赌一把。孙公公，您看这事儿，既然是贵太妃托梦了，那我就先回去静候了。若明日真有此事，我会如实禀告皇上，请皇上定夺。劳烦孙公公。知道这太监是什么人吗？回侯爷，是皇上身边的人。不错。不管之前多少风水先生出了多少主意，这孙公公眼皮子都没抬一下。但这次你说的话，他听进去了。知道为何？或许是皇上心中早已有了主意。确实挺聪明，不过说法归说法，本侯看的是结果。侯爷，草民还有一事相求，可否让我进到内殿去？草民也好给李贵太妃回个信儿。内殿岂是你这种人可以随便进出的？带他进去。侯爷，无需多说，我们就看看贵太妃明天会不会显灵吧。跟我来。
去交，查查他的底。是。这儿就是陵寝了。大的是先帝的棺椁，小的就是李贵太妃的棺椁。你能有幸来这儿瞻仰，就算明儿个死了，这辈子也无憾了。请问大人，为何这主殿里面会如此潮湿啊？哼，地下哪有不潮的呀？少见多怪。看够了没有？还请大人稍等片刻，草民想给贵太妃磕个头，回个话。哼。草民藏海给贵太妃磕头了，谢贵太妃庇佑草民大难不死。磕头都磕错了方向，扰了贵人的清静，你担得起吗？草民已将贵太妃的心愿转达，不负所托。行了，走吧。是。祥然近，5时就过去了。贵太妃再不显灵，你去陪葬吧。请侯爷放心，李贵太妃一定会显灵。侯爷，贵太妃的棺椁往前塌了。恭喜皇上，恭喜侯爷！李贵太妃兰心慧性，至善至美，这是在成全先帝与太后的一桩美事啊！多谢贵太妃成全。谢贵太妃成全。谢贵太妃成全。你替本侯了了皇上一桩心事，你想要什么赏赐？能帮侯爷分忧是草民的本分，不敢要赏赐。既然你不要赏赐，那我就要数数你的罪状了。你该知道，擅改皇家葬制是要杀头的。侯爷，草民不敢，草民不敢啊！这样吧，本侯恩威并施，
先杀了你，再赏你一副上好的棺材和金银陪葬。侯爷，草民是自愿来皇陵的，不是被抓来的。侯爷可知草民为何一定要来？想显示你聪明过人，但智者不寿，聪明人死得早。草民是想侯爷赏一口饭吃，草民想跟着侯爷侍奉侯爷。想跟随本侯的人多了，凭什么选你？侯爷的大公子在工部为官，公事繁重，草民愿用毕生所学的建筑堪舆之术，为侯爷还有大公子肝脑涂地，鞠躬尽瘁呀！侯爷，说，此人来路查明了，温州府生人，8岁父母双亡，流落到江宁府清泉镇，跟着一个木匠营生。前不久一场大火让他流离失所，只能北上寻找出路。于几日前刚到京城。此人留用。多谢侯爷。去侯府报道，不得有误。侯爷，小人还有一事相求。与草民同行的几人在墓道中不幸殒命，若侯爷能对他们月行抚慰，他们九泉之下定会感恩侯爷的厚德。这小子的营造手艺，现在完全可以独当一面了。你都快让你徒弟比下去了，不慌吗？师傅，师傅，这是我刚收到的飞鸽传书。可以啊，晚上啊，给你庆祝一下，烧壶好酒。师傅，这信上说什么？你有一位新师傅，马上就要来了。啊，我还有新师傅？你已到了弱冠之年，他也该来了。感觉你们俩今天怪怪的。这个新师傅很厉害吗？嗨，你见了就知道了。今晚我二人会去闭关，明日才回来，你就留在府上吧。是，师傅。哎，你啊，到镇上打一壶好酒，给你这新师傅，最好是桂花酿。啊，行，我知道了。我还是不放心呀，要不师傅留下来陪你。高明，哎呀，这好，我走了。嗯，放心，放心吧。新师傅。
把门关上。你就是我的第3位师傅。怎么，没想过你的新师傅会是个女人？我是六初。六初师傅，你好。哦，对了，这个是高明师傅让我给您带的。先放着吧。您要教我什么？怎么，他们没告诉你吗？哦，他们俩提醒您都怪怪的，我还以为您特别可怕呢。那你觉得我可怕吗？我是来教你男女之事的。你今天啊，只需学会一件事：如何拒绝女人的柔情蜜意，拒绝她们的楚楚可怜。我跟你说话呢。不过，如果你学不会啊，也没有关系。毕竟我今天的样子啊，也不是谁想见就能见着的。对不起。怎么了？我以为你是来教我复仇的。啊，知道用痛苦去压制欲望，还不错。不过这次你虽然凭着本心抵御了一时的诱惑，但往后啊，若是真的遇到真正动心的女子，可不一定能像今日这样了。将来的路上，你会遇到很多人，有男人、女人、敌人、友人。男人如石，刚强之力义不容辞；女人如水，温柔坚韧，情深似海。这情义二字，里面的学问可多着呢。可这世上最难防的是真心。真心？连真心也要防备吗？你上次见你爹娘，是10年前了吧？你还记得清他们的模样吗？其实啊，我和你也一样，很小的时候便是个孤儿了。虽然爹娘走的那日我还历历在目，可他们的样子，我却怎么也记不清了。你说，我这样算不孝吗？当然不是。你只是不忍想起而已。还记得我小时候很爱吃石榴，我爹就在院子里种了棵石榴树。爹摘石榴，娘剥石榴，我吃石榴。那时候好快乐呀。我也是。我爱吃烤鸭，每当我爹发了俸禄，他就会上街给我买。可谁成想，那就是我这一生中最后的快乐时光。
如果有机会，我真想再见我爹娘一面，好把他们的模样记得更清楚些。我想，你和我也是一样的吧。如果我是你的敌人，此刻你已经死了。抵抗欲望的诱惑不难，难的是抵抗情感的诱惑。这不公平。这世上哪有那么多公平啊？许多事也没有机会重来。我明白了，我要把心封得更紧更密，一丝风都透不进来，对任何人都不动真情。可这么做还不够，你不仅要将自己包裹起来，还要把情绪练得炉火纯青，让人觉得你哭是真的，笑也是真的。这样一来，就没有人会发现我隐藏了真心，自然就不会有破绽。话虽这么说，但你做得到吗？我一定能做到。你还年轻，虽然聪明但骨子里却是个性情中人。这或许会成为你日后复仇路上最大的障碍，但也许会是你日后取胜的关键。走了。六叔师傅，那今日这一关，我算是过了吗？我这门课跟你那2位师傅的不同，情感之事，有些人生下来就会，有些人学一辈子也不明白。你记住，今日这关你只过了一半，今后务必小心谨慎，切不可轻易动情。师傅，您又骗我！六叔师傅根本就没喝酒，我看是您想喝了吧？你六叔师傅在京城，见多识广，看不上咱们这儿的小酒也正常。那您就不担心我吗？六叔师傅那一关，我只过了一半。情感之事是需要天赋的。六出这关你能过一半，已经仅次于我了。你看你星斗师傅。他那个心简直就是一块石头，不然怎么会躲在这深山老林里真不怕把自己闷坏了。他那样的人，谁也骗不了他。而你呢，重感情，最容易被骗了。那我要什么时候才能出师傻小子，活到老，学到老。才是我们这行的为人之道。那我不是永远都赶不上您了？因为您比我老你个臭小子，你骂谁老呢？你站！徒儿不敢，徒儿只是想快点学会师傅的本事。师傅请。有句话叫“欲速则不达”，总有一天你会明白，这世上最厉害的本事。是用真话、实话来骗人。师傅像你这么大的时候也觉得这个道理很深奥，后来亏吃的多了，才慢慢懂了。师傅的意思是，我仍需磨砺。师傅的意思是，你小子又被骗了。你师傅我天赋异禀，天生会骗人，你怎么能相信有人能让我吃亏呢？太嫩了！来来来，给你。恩公，先生，
好些年没来看你了，都长这么大了。解解看。将军所。看来你这些年过得还不错。师傅们都待我很好。听他们说你学了不少本事，每天卯时起，亥时睡，从来不曾懈怠。你不觉得憋闷无聊吗？无聊的时候就数数庭中的砖和瓦。那地上有多少块砖呢？3381块。房上有多少片瓦？48300片。你家当晚死了多少人？我家有门生10人，被黑衣人所杀。我看着师兄狗剩被人碾断了脖子，我的妹妹、母亲均死在剑下。那晚，一共死了14人，距今3325天。没想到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的心性依然坚固如常，恨意丝毫没有被消磨。你在这里无忧无虑，我以为总有一天会淡忘。师父教我的，仇恨不用写在脸上，放在心里就好。心是自己的，别人看不见；脸在外面，人人能见。这是你今年的生辰礼物，看看喜不喜欢。他就是你的仇人，平津侯庄如隐。没错，就是他。化成灰我都记得。平津侯戎马半生，手上沾满鲜血。他不仅武功高强，而且生性谨慎多疑，无时无刻不穿着一件金丝软甲。他身边的护卫密不透风，你要想杀他，难如登天，只能智取。那我要如何才能接近他？你要找个机会，成为他的幕僚。所以师父一直教我纵横之术。在平津侯身边有3个人，横在你与他之间。你要想真正的接近平津侯，必须先过了这3道关。此人名叫瞿娇，是平津侯的贴身侍卫，也是他的府兵统领。他专替平津侯杀人，手段极其凶残。杀我家人的，就是他。楚怀明。他原本是你父亲的属官，因能力平平，在钦天监难有出头之日，所以他背叛了你的父亲，投靠了平津侯。你父亲死后，他被平津侯扶上了钦天监监正之位。此人口蜜腹剑，行事卑鄙，你会堪舆之术，将来一定会被他视为眼中钉、肉中刺。这个人叫杨真，是平津侯的第1幕僚。他就是当年将灭门伪造成盗匪劫杀，替平津侯瞒天过海之人。此人颇有心机，
深受平津侯的器重，他也牢牢地把控着侯府的一众幕僚。你若是进了侯府，崭露头角，必会遭到他的打压。这是平津侯府的名册，每一个人都深不可测。侯府内错综复杂，切不可掉以轻心。恩公，您给我看这些，难道是我要回京城了？日奴还未出师，现在回京城是否为时尚早了？京城出了件大事，太后已于3日前驾崩，朝野哀痛。原来如此，这个机会稍纵即逝，只怕以后很难再有了。知奴，乾隆必须入渊了。明日，你便启程吧。智奴学艺多年，等的就是这一刻。除了将你多年所学融会贯通，你还要格外谨慎，相机而动，才能在京城这波谲云诡之地保存自身，虚图复仇大计。我给你准备了一个新的身份，你要铭刻于心。从今以后，你只有一个名字：藏海。你是不是心里在想，恩公跟兴东老儿在说什么呢？太后驾崩为什么是个好机会？师傅，您会和我一起去京城吗？当然了。真的？一想到要一直跟你待在一起，烦也烦死了。我不烦。师傅，吃白果。这还差不多，你想的懂事。师傅，收拾好了吗？该走了。信柳师傅，高明师傅呢？他已经跟你的恩公走了。他也让我告诉你，不要因为感情而相信他人，那样只会让自己失望。智奴，师傅，您在叫谁？我叫藏海。从今以后，这世上就没有人叫智奴了。把灯点上。公子您要点灯？对啊，点灯。公子稍后。
客官久等了，你的灯。姑娘，为何这灯与其他位置上的灯都不一样啊？客官，您不知道啊？哦，我初来贵地，不太懂这儿的规矩，敢问姑娘，这灯有什么来头？您坐的这个位置叫朱雀头，是我们诊楼留给最尊贵、最捧场的客人的。谁做了这朱雀头，长了灯，就表示包下今晚的望月阁。不仅要给台上的伶人打赏，这台下看客的茶钱、酒钱也一并包了。这一盏灯1000两，上次点灯的还是永荣王爷。这灯我不点了，这座我也不坐了，告辞。慢着，这朱雀头既然坐上了，不是说走就能走的。这灯点上了，更不是想灭就能灭的。实不相瞒，我没有那么多钱。这是我的全部家当，7两银子。这座我实在是坐不起。楼下有位置，跟我走吧。刚来京城啊？是。在我们诊楼站着看戏也是要收钱的。你站的这个位置5两银子，你刚刚给了我7两，这剩下的钱我是退给你呢，还是给你讲一讲今日这出戏？讲戏我就只收你2两，来的都是客嘛。好，那就请姑娘为我好好讲讲吧。风云望夜，凤凰先去。这只凤凰，就是太后。挺聪明的嘛。这只凤凰是8日前驾崩的太后，这条龙是先帝，而旁边那条锦鲤是先帝最宠爱的李贵太妃。仙龙已封礼，不顾凤凰求。太后驾崩，依照礼制，自然要与先帝葬在一起。可是先帝身旁也有李贵太妃陪葬，此等难题便抛给了皇上。那这只金龙就是当今皇上，那群蟾蜍又是谁？当然是聒噪的文官，你看是不是很像？皇上无子，这些年
一直被朝臣们逼着立嗣。太后驾崩以后，他们更是变本加厉，不是上书进言，就是伏跪死谏，要求皇上依照礼仪宗法将李贵太妃迁出皇陵。现在朝廷分为两派，一派以临淄王为首，要求尊太后一命，另一派却不从。那被蟾蜍们簇拥着的雄鸡，就是临淄王。临淄王是太后亲子，太后合葬的事情就是他上书朝廷，他还想以此为由回京1年为太后守丧呢。金龙怒冲冠，遁入云霄去，自此无影踪。皇上怎么说？你没看到那条龙飞走了吗？这事皇上不管了。白虎领天命，欲把风波定。群蝉乱声势，寥寥剩3人。这白虎，便是今天的主角了吧？没错，这白虎就是当朝荣禄大夫平津侯。本来被皇上下令全权处理太后下葬事宜的是工部和钦天监，但是这工部侍郎庄知府是平津侯的儿子，为了庄知府，平津侯只好硬着头皮上了。你去哪儿？这戏还没演完呢。今日这里恐怕要有大事发生，姑娘，你也赶紧走吧。怎么了？你看到什么了？来，你看到我右手边那个公子了吗？他手里的扇子里面藏有一柄钢刀。我左手边那个一直在写东西的人，他恐怕就是在记录罪证。哦，我那个，别指。你看他身子做得这么板正，身上肯定也有凶器。一看2楼也有不少盯梢的人，恐怕就是来抓八公子的。他们，哎，他们啊，他们是都尉司的厂尉曹公公的人。曹公公，这曹公公是司礼监掌印太监，统领都尉司，是全天下的太监头头，上到官府衙门，下到客栈酒肆，京城各处都散布着他的厂尉。那八公子还敢在厂尉面前说这些？你来的时候看到枕楼大堂的那块牌匾了吗？亲赐恩荣，那是皇上亲赐的珠玉牌匾，有他在枕楼里，就相当于有皇上的诰令。虽然常年有厂尉在这盯梢，但他们却从未动过手。也许以前他们不敢，但今日可不一定了。怎么说？八公子虽以代号隐喻权贵，但难免得罪了不少人，而且他今日妄议的是皇上，说了太多的宫闱秘辛，再加上曹公公又是皇上身边的红人，厂尉们正好可以师出有名。就算是枕楼有珠玉牌匾，恐怕也要招来杀身之祸了。那照你这么说，八公子今日恐怕是凶多吉少。姑娘，若你与八公子相识，你也提醒他赶紧走吧。如今这里遍布厂尉，以他们的手段，八公子肯定是插翅难逃。你那么聪明，你帮他想个办法。我能有什么办法？这事儿我管不了。哎，谁说的？你可以帮他一个大忙。原来阁下就是八公子啊，久仰久仰。姑娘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之前从未见过八公子的长相，原来是这样一位俊俏的公子。没想到今日台上的竟不是您的真身，
您亲自同我们一同赏戏，真是好雅兴啊！八公子，八公子，八公子，请受小女一拜。你到底想干嘛？没人见过八公子，现在你就是八公子，还不快！给大家讲讲，要不然写本书也行吧，是不是？就是啊。 在那儿追！哎，站住！追！这那边，人呢？走这边。哎，过来，过来！哎，别动，按我说的做。王公子，你喝醉了。 哎呀，怎么这酒量不行啊？啊，喝这么点就这样了啊？哎呦，哎呦，王公子啊，怎么喝这么点就不行了啊？不成不成不成，定远伯的公子在枕楼还为你续了一摊呢。走走走走走，啊走走走，走走走走，哎，怎么样？走走走，怎么样？跟丢了，没找到。是吗？走走走走。王公子，慢点慢点慢点。 师傅，没想到来接我的人是你啊！你来京城，师傅当然要提前过来打点了。要不是我在，恐怕你的小命就交代在这儿了。我今天确实大意了，没想到被人在枕楼上了一课。那个戏弄你的姑娘是谁？不清楚，我只知道她为枕楼办事儿。师傅，那些场卫很棘手吗？没事。 我是一帮听命办事的家伙，估计这会儿也反应过来，你不是他们要抓的人。小子，今天瞧见京城的卧虎藏龙、伯爵云轨了吧？您说的对，是应该多加小心。哎，不过也不是完全没有收获啊，我至少知道了平津侯正在办的事儿。你说说。 太后下葬，朝臣们分为了两派，一派力主维持现状，让先帝和李贵太妃合葬，而另一派力主迁出李贵太妃的棺椁，促成帝后合葬。皇帝为难，所以将这烫手的山芋交给了平津侯的儿子，工部侍郎庄知府去做。而如今只剩下3日期限，所以平津侯请命揽下此事。现在他正在满京城的找风水先生。我问你，太后是谁？先帝的皇后，皇上的嫡母。李贵太妃是谁？皇上的生母，先帝深爱的妃子。那你说这是谁和谁之争？是皇上。所以这件事看似是新旧朝臣的礼仪之争，但实则是皇上和朝廷的礼法之争。不移贵太妃的棺椁，失了臣心；移出贵太妃棺椁，又失了民心。怎么做都是错。所以，你现在还觉得这件事儿是找个风水先生就能解决的吗？
那平津侯应该也知道这个道理，他为什么还这么做？哎呀，这种事儿就是做给别人看的。都给我带走！放开我！半夜你们抓错人了，我不会看风水呀！我是个做棺材的，放开我！这马车里装的都是抓来的风水先生，凡是跟丧葬沾边的，全都给抓去了。前2天连个卖香烛的都抓住了。平津侯这是在向朝廷表达一个意思，他尽力了。哎，师傅，我来。师傅，您看我像风水先生吗？想好怎么入局了？儿子，儿子，关爷，关爷，关爷，走！爹，大人，大人，大人，我求求你，大人，我不会看风水呀，我只是个卖纸钱的，我只会扎点纸人纸马，真的不会看风水呀。爹，是吗？我不会骗你的呀，大人。爹，儿子，儿子，爹，儿子，儿子，爹，是这回了吗？求大人不要杀我儿子！带走。大人，爹，儿子，爹，儿子，禀高大人，还差一人。慢着。爹，你既然会的话，你儿子应该也会吧？让他去帮你。大人，你刚才答应不杀他的，他只是个孩子呀！我求你放过他。我不杀他，但并没有答应不带他走。一并带走。儿子，儿子，孩子，大人且慢。草民听闻大人在找风水先生，草民不才，对风水堪舆略通一二，愿意前往。不知大人是否可以放了这个孩子？你倒是有趣儿，主动送上门来了，那就一起去吧。走！哎，大人且慢。风水堪舆是精细的活儿，小孩子毛手毛脚的，万一耽误了官爷的大事儿，那就不好了。走吧。同志，别没事，别没事啊！我就是个杀猪的，帮做法的道士杀过一只猪子儿，哪里会看什么狗屁风水呀？平津侯，你连猪都不如。我只希望能用我这条命换我儿子平平安安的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恩公，恩公，方才多谢你救了我的儿子。你先起来，先起来。这大恩大德，无以为报啊！这辈子只怕是报不了您的恩了。来生，我翻溜做牛做马，报您的大恩。哎，做牛做马就算了，说不定咱们还能活着回去呢。你这不是送死吗？别人躲都躲不及，你还上杆子去？哎，你是有真本事还是个假把式啊？哎，我说各位，咱们去见的是平津侯，又不是阎王爷。你的意思，这事儿你能解决？听天由命吧。困了，睡会儿。麻烦范兄，一会儿到了叫醒我。多谢。
好，真病都要没了，还有那心思睡觉。